来先打，哦，可能这个抛不出来。咱安尼吼，这样落上去，安尼这个出去，好，这个，这个地方了，哎，我们可以调角度。啊可以哦。这嘛是左摆动，不是退，左脚动。啊，到这边来，咱叫你甲带，带动，带。那你这样根本没有带动到，对吧？啊，卡在哪里？啊，第二啊，手爱都在这边，是动出来。杠杆原理，这是杠杆原理啊。到招来可以，就要招好，要招好，要动好。来去，当然就是有点，安尼啊，不是退哦，是啊。这开始啊，来带动。带动啊。起来跑，这样，走到这边哦。这个在哪里？不敢理这种。